什么声音？嗯嗯啊！身材高大，美如画，龙女飘飘爱大家。亲爱的漂白粉，刚才的尖叫声就是从这里传来的，到底发生什么了呢？小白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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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惜啊，下一位上场的是谁呢？嘿，琪琪好棒！哼，教官，放马过来吧！来了！琪琪小心啊！哎呀，谢谢琪琪，你一个跟头，我涨粉20万了。哦，这可不行。博士，尝尝我新做的奶油蛋糕吧。太好吃了，不过我不能多吃，太多的高脂食物会让胃部消化不良。看来这次板板准备躺着咬了。结束了吗？看来也有力真教官摇不动的人呢。板板，你太重了，摇不动你。耶！教官，你没事吧？下一个。终于轮到我了。厉害呀！下去了。茄子萝卜西红柿，嘿嘿！哇，摇球达人出现了！怎么可能？小铃铛加油！加油！嘿嘿！好样的，坚持！来呀来呀，加大力度呀！被甩起来了，小铃铛还稳如泰山。小铃铛赢了，他刷新了新的记录。人体小宇宙遭到入侵，灵草小战士集结，量子穿梭通道准备开启。量子穿梭通道开启。灵草小战士向人体小宇宙进发。美食的天堂啊！大肠杆菌入侵人体小宇宙，你们看，胃部食物堆积，消化不良，很快会出现失眠、焦虑、反流、腹痛等症状。灵草战士，准备！兄弟们，给他们点颜色瞧瞧！兄弟们，摇起来！来啊！不是吧，又来！我们有摇球达人小铃铛在，不怕。小铃铛，我靠你了。没问题，都站在我身后。不会吧？灵草小战士们，你们的脚下是具有强腐蚀性的胃液，大家可千万不要掉进去。放心，我刚刚训练了摇桥，小铃铛的表现十分出色。是吗？那太好了。怎么偏偏在这个关键时刻没有了？兄弟们，让他们尝尝咱们的厉害！冒险！冒险！
尽管是同道中人，但是我从来都是幸灾乐祸的。压下去！快想办法呀！自己掌控节奏，主动出击。自己掌控节奏。兄弟们，一鼓作气，把小铃铛摇下去。小白队长现在怎么办呀？不讲实话，快想办法！有了，一起跳下去！你疯了吧？教官说的主动出击，对，破坏他们的节奏。小白，掌控我们自己的节奏，明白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他们要干什么？一二三，荡起来！好。甩下去，没门！再来，一二三，胜利！救援，我们还会再见的。柴大博士，免疫力墙已经开始修建，请指示。组合黄旗、异蚁人、党参、茯苓、白芍、黄连的灵草活性能量可以提升免疫力等级，小铃铛开始调配吧。好嘞，免疫力强，我最强。观众朋友们，已经突破9990了，还差最后10个就可以打破吉尼斯世界纪录了。小铃铛加油。9993 9994 9995 99969997，稳住，不许掉下来！看我干什么？一起加油啊！9999，最后一个，10000000000000000000000！亲爱的漂白粉，请记住这个历史时刻，小铃铛创造了新的世界纪录。继续，没有摇到10010个，不许下来。是。